年去，你我的恩情也要成，春花秋月兰小手，愿这愿早日转额头，此去啥得功名去，今见娘子空独退马去，倘若登上多生死，你早则为家期莫待遇，让君今年25，归你今年24去，青春寂寞见不这呀一个万里大步半天娘子啊，分配与你把头相守来养君，终乃是功名二字困俗生，死去一年关在十八亭，一面着海外要小心。来往寂寞老西灯，望啊你旅途萧条送中人，我与你萍水相逢把心啊定，可怜我这孤苦伶仃一个娃子，你此去啥把我愿记，光啊幸福在我你不为此去啥能有曾经，定当接你去边境，娘子开放宽心奔去，风归自到家营。小姐呀，小姐，你怎么晚不来呀？我这才等到云阿姨，雪儿两边了海滩地，好容易盼得远远小兵兵，为什么不问起我打心底？我跟所一关在公侯，小弟来了。哎，西子娘张老子
病不难忘记，他要我当婆莫想起，他要我月圆再见起，他层层叮咛，言辞却他一细听不难言，莫非他曾可有心寒生意，莫非他言外有意，大情情。粤都社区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绍兴小百花的谢晓。那刚才张琳老师的表演，大家喜不喜欢？喜欢。接下去呢，我为大家表演一个秦探中的三支香，希望大家能够同样喜欢。好。一
且是从古到今，天上曾经。